大家好，以下是网络天工为大家介绍克索斯 K20外置音效卡的一些简单的使用方式。那我们在这个拿到 K20外接音效卡的当时呢，我们也会拿到光碟或下载点。那我们必须要安装这个控制面板啊，它才有办法控制这些回音啊这些种类啊。如果你没有接电脑，没有接电脑的话，它是没有办法脱离电脑来使用这些功能啊，这些选项的啊，这些效果种类是没有办法选的。也就是说，你一定要把这个 K20呢接在电脑上面，它才可以顺利的使用全部的功能。好，那我们在接上电脑之后呢，我们可以安装这个控制面板。那这控制面板安装的方式呢，在我们其他的这个影片还有其他的文章里面呢，有描述到如何做这个安装设定啊。那请大家呢，抽空去看一下影片或者是相关的说明，来把这个控制面板顺利的安装完毕啊。那我们现在看到呢是 K20的正面，它有4个旋钮，最右边呢是麦克风的压线。也就是说，如果我们希望这个不要有产生这个回授或者是奇怪的这个爆音的时候呢，我们可以把这个压线的这个麦克风压线向右旋转啊，避免这个麦克风产生回授情形。那在第二个右边所在第2个的是麦克风的这个音量啊，那再来是麦克风的高音跟低音。那如果你希望麦克风的声音厚实一点，那当然低音可以重一点。那如果希望清晰一点啊，那可以用高音可以调高一点。那这个不同的歌曲、不同的曲风，还有每个人不同的唱腔呢，大家可以做一个 test 啊，大家做个不同的情况之下做调整啊。那这里呢有一些 LED 的灯号啊，我们等一下再介绍。那在这个 K20的后面呢，我们看到一些插孔。那这个最左边有麦克风1、麦克风2跟麦克风3啊，3个麦克风插孔。那中间这边有一个 USB 槽啊 ，USB， 这个是我们的这条线呢，就连接到我们的笔电或者是这个电脑的 USB 插孔啊。那它也是电源线，也是这个讯号传输线。然后再来呢，这边是这个音乐的输入，音乐输入在这边。然后这边有乐器输入以及线性输入，也是 line in 的意思啊。这2个孔，都可以做这个 keyboard 啦、电吉他啦、MP3、MP4、DVD、电视啊，都可以从这边输入。手机也可以从这边输入，平板从讯号从这边输入。比如说你使用天籁 K 歌啊，或者是 K 歌达人啊、唱吧啊这些手机平板上面 iPhone 上的音乐都可以从这2个孔输入进去啊。那在最右边呢，只有麦克风这个耳机1跟耳机2，好，那你可以同时使用啊，同时使用麦克风这个耳机1跟耳机2。然后在这里呢 ，K20呢，我们有配置这个遥控器，遥控器呢，我们有电源，还有这个话筒静音，话筒麦克风静音。那我们在使用第一排这个像这个是监听音量，那监听音量的话，如果说我们把这个监听音量这边把它按的时候，我们发现它这个红色的这个 LED 灯是1，那这个面板上也是1。那我们再往上按啊，那声音就会变得比较大啊。这是监听音量，也就是耳机或者是喇叭听到的音量。那中间这个第2行呢，这个啊有个录音音量，录音量就是网友听到的声音。那网友听到的声音，我们可以把它加大啊，加到15，这边也是相对应的15。那我们可以用遥控啊，把它变成比较小啊，比如说现在变成5、4啊，那这边4也一样。那当然了，这边是网友听到的声音，不是你现在听到的声音啊，所以你听到的声音跟网友听到的声音是不一样的啊，音量大小是不一样的。那中间还有音乐音量啊，在这边也可以控制音乐音量的大小。那另外呢，这个压线的部分在这边是没有办法感应的啊，压线要直接由这个旋钮右边的旋钮来旋转才可以啊，向右边旋转，压线作用就会比较大一点。然后遥控器上面还有效果种类，那当然它有很多种类，比如说我们现在用这个唱歌模式啊，唱歌模式，那我们会看到不同的这个种类的时候呢，它会有不同的回音啊，基本上就是回音的大小，还有这个一些变化啊，我们可以在这边做不同的这个遥控器上可以做不同的这个变化啊，这样子。好，那我们当然
我们调整了效果的种类之后呢，还可以再调整这个效果的音量啊，也就是说种类固定之后呢，我们还可以再加强这个同样这个种类的时候，它的这个效果的这个强度啊，可以减低或加强。比如说我们把它调成这个1的时候，我们就发现，哎，回音几乎是消失的啊，消失的啊，这就是我们可以做一些变化啊，变化。然后这边呢还有音乐输入啊，还有乐器输入，也就是说后面这个有一个音乐输入跟乐器输入，那你可以选择啊第一个或第二个，也就是说你要乐器输入进来混音，还是要这个音乐输入进来混音，你可以在这边做个控制啊，可以控制。那这边有个闪避的门线啊，在遥控器上也有啊，也有这边有闪避的这个门线速度跟等级。那如果像你现在调118的话，这样就是你讲话的时候呢，如果有背景音乐，闪避的效果是很明显的啊，闪避效果很明显的。那再来呢，它比较不一样的还有个闪避的模式啊，闪避模式。这个闪避的模式呢，就是在我们这边有一个这个自动闪避啊，自动闪跟手动闪避。那自动闪避就是我们以前在 KX2 或 K10上面所使用的闪避。那手动闪避就是说，我们只要有使用手动闪避的，当这个同时呢，啊，当然你可以用遥控器来控制这个是手动还是不是手动哈，可以由这边最右下角这中间这个地方啊，这个自动跟手动啊，你可以调整自动或手动。那如果调整手动之后呢，你按下这个左下角的手动闪避的时候，你一按下去，背景的这个音乐呢就会自动的消失掉。它就不是自动了，它是手动，你按下去它才会消失，不按呢它就不会消失。也就是说，这个时候呢，你如果当主持人有来宾来，那你希望这时候呢音乐暂时关小声或不消失，你就直接按下去，那它就会让这个伴奏变小声了。好，那再来呢，我们这边还有个设置啊，设置1、设置2，你按比如说你现在这个参数已经设好了，那你想把它存起来，那在这里呢，我们就按设置1，然后再按收藏设置，这样呢就 save 起来了。那如果按设置2，再按这个收藏设置按下去，那这样就设第2组。那要使用的时候呢，我们是按设置组1，然后再按电源，这样就会呼叫这个已经存好的参数1这一组的这个设置出来。那我们如果要呼叫第2组的时候，就按设置2，然后再按电源，这样子也可以。那我们现在做个简单的示范。那比如说我们现在如果用这个手动闪避的时候啊，那这个音乐本来是有在播放的。那我们现在按这个手动闪避啊，手动闪避，我们一按下去，这个时候呢，背景音乐就消失了。那再把手放开来，这时候呢，音乐又回来了。那我们再把它按下去，再翻开。好，那音乐又慢慢回来了。那如果我们不要用手动闪避，用自动闪避的话，它就不一样。让北风从我脸上吹越，我的心也随风飞翔。一种温柔原始的奔放。我的心也随之荡漾。当我的歌声高亢，
好，这就是自动闪避啊。我们讲话的时候呢，它这个音乐呢就会自动会闪避掉啊。在我们用这个按键的这个这个遥控器的右下角可以做这个切换。好，那其他的这个使用方法呢，还有购买方式呢，还请大家参照网络天空上介绍。谢谢各位。